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历史百家。刘昶，南汉中宗刘秤的长子，五代十国时期的南汉君主。刘秤就是一个暴君，一天之内就杀了他的八个兄弟啊。他一共十八个兄弟，两个是病逝的，一个是战死的，其他的都被刘秤给杀了。刘秤简直太可怕了，可能没有人想下辈子下下辈子当他的兄弟了。刘昶也是有让学让，也是个昏君，竟干出一些让人啼笑皆非的事情来。他觉得好玩，但是底下人就遭殃了。17岁即位，用了13年终于把国家玩得亡国了。他继位后对大臣们不信任，却信任太监和后宫，还很相信鬼神。这个鬼神不是我们传统的鬼神，而是不知从哪搞来的一些波斯的巫女给他编造出的鬼神。他觉得群臣都有自己的家事，做事会考虑到自己的家人，不会对他尽忠的，只有这些太监们才值得亲近。再加上这些波斯巫女宣称功成书等太监是上天安排下界的天使，是来辅佐皇帝的，于是他把朝政大权都交给功成书、陈延寿等太监。内侍监李托有两个养女，都生得如花如玉，选入宫中，长者封为贵妃，次者封为才人，刘昶极为宠爱。他每夜与李氏姊妹饮酒歌舞，酒后以观看罪犯被猛兽撕咬为乐。刘昶心情不好的时候，便将平日讨厌的大臣捉来，或是烧煮，或是包梯，或上箭术，或上刀山。那些文武大臣整日历历危惧，见了刘昶好似见了阎王一般。有些趋炎附势的人居然自己割了阳具以求禁用，于是南汉几乎成为阉人之国。刘昶有一位亲信宦官，从海上掳来的波斯宠姬，此名媚珠，后来大概玩腻了，便征集民间身长貌美的有某种特殊才能的青年男子，当他的面与波斯宠姬胡搞，并振振有词：古代山妮公主有面首30，我替她摘几个貌美儿郎有何不可。刘昶这绿帽戴得理直气壮，名垂千古。八年之后，北宋轻松搞定了南汉，统一全国。刘昶信任的宦官们却扔下他坐船跑了个精光。